着西风吹呀吹，吹了一场又一场，依旧没有雪的踪迹。可冬天依旧是冬天，该萧瑟的依旧萧瑟，连红泥小火炉里的烟灰也倦了。我想我该明白，人间多的是光阴流转，世态炎凉，可我骨子里的生命仍旧繁茂。小青柑喝到淡薄，冬天才有了些冬天的样子。十二月生了腊梅，结了骨朵，这是我想要的冬天。我想我也要变成我想要的样子，我要选择让岁月看见我的盛开。可是冬天说，不是每个路口都萧瑟，只是山一程，水一程，十八里相送，终须一别。是啊，岁月轮回，容了又哭，哭了又容，而时间从不理会。而冬天不适合独自眠餐，独自行，冬天适合想念一些旧人，整理一些旧事。其实我还想说的是，你和冬天都让我心动。